今天来拆一台西门子滚筒洗衣机 IQ300。先来看一下型号6S10026TI-23。我的个肾呐！这个门圈已经发霉。哇塞，这里面看看这门圈都霉成什么样子了。你这个脱水的时候换吗？脱水的时候什么？换不换？晃的很厉害，晃。那是不是有时候洗那个传单被罩的时候脱水脱不干？对的。待会儿一起帮你修了吧。好的。然后就不收你维修费了，然后就收一个配件的费用。好的。我待会儿拆下来看是哪个配件啊，然后告诉你啊。一起算。因为这个要修的话也是要全部拆开的。正好趁这次清洗正好。这是一下机器打得快洗。门上锁。进水，让它进水之后转几圈，然后我们再按暂停，然后再调单独脱水。现在开始转几圈，然后我们一定要注意一个正转一个反转啊。好，没问题。暂停。暂停之后，我们先关闭，然后再调到单独脱水。点启动，让它水排掉，上高速转。好了，现在洗衣机开始上高速了。主要是听一下这个轴承有没有异响之类的啊。没有问题，我们就可以断电断水，然后把机器拉出来开始拆。现在全部拆出来了，看看脏，确实挺脏的。然后还有一个什么问题呢？就是这个三脚架已经被严重腐蚀掉了跟客户讲了，这个要换，因为这个到时候拆出来了，这个不拆三脚架是洗不干净的。拆的时候，这个里面这个已经穿孔了。这个你如果清洗的话，就是趁这次一起把它换掉，因为要不然你下次修断了之后，还得把机器整个再拆一遍，那这个到时候花费会更高。所以跟客户沟通了之后，客户说还是把它换掉啊，买这个新的过来换掉。这个三脚架肯定待会儿撬的时候肯定会有裂缝，会断的。但是你不拆的话，根本就洗不干净啊，因为最脏的地方全部在这里面。看这个上面一层，哎呀，这个多厚，这个像什么东西一样。一股味道，然后它的这个减震也没用了，所以脱水的时候会晃动。现在来拆这个三脚架，螺丝我已经拆掉了，然后我们现在来把这个三脚架给拿出来。注意看啊，这个地方你看，轻轻一撬都裂了。客户说用了这么多年没断，怎么拆了就断？这个东西，自己看吧。每年换多少个三脚架？脏的我都不想用手拿了。看看这一圈。
己看吧。这个三脚架这个样子不断，见鬼吧才！录个视频发给她老公。